下雪，他们在洒雪。欢迎来到圣诞节巴黎迪士尼之旅的下集，还没看上集的可以先去看那支影片哦。期待，好期待！弄不出来。这个是要戴3D 眼镜的游戏，帅。大家好，我是比妹。比美。Rampant Spider Bombs. Asseyez-vous et mettez ces lunettes de ciblage Web Vision. Elles sont très élégantes. Croyez-moi. That's it. Watch your step as you move all the way into the slinger vehicle. So cool! Oh my god! 没有啦，没有，四个，对。史塔克吗？来，哦，太兴奋，太兴奋！哇，好紧！没有吧？只有你很紧哦。对，我特别紧。好，哇，开始了。要怎么用 Active le suivi de mouvement. D'accord. 他也在接受。来喽！Je suis vraiment content de vous voir. Servez-vous de n'importe quelle main. Use either hand to stop the box. Ou lancez des objets sur les box. C'est seulement façon de participer. You can pull stuff too. 马上回来！打蜘蛛！ Spider box wrapping containment in 3, 2, 哎，你说讲吗？打蜘蛛，然后把它拉回来。 C'est qu'un petit problème. Small problem. Two hands to pull the house up him. Reculons. 我累了，太累了！为什么你们都那么多分？我累了，越快越好。 We did get him, but 手好酸哦。对，说的。 level 2. 没有了吗 Level 2。 ？Ricky，我们同分。对啊，我好酸啊！ La réaction chaîne a fonctionné. Vous avez été fantastique. Tu m'impressionnes, Spider-Man. 我手好酸哦。 Oui, mais je n'ai jamais réussi sans toi. C'était aussi ton idée. 太厉害了！ N'oubliez pas vos effets personnels et faites attention à la marche en quittant le véhicule. À bientôt. Thanks for saving. 我差一点就可以上榜。肉姨要加油。你真的太强了吧！哇，还有榜单呢，差一点。 72万多。好，明天再接再厉。好，明天第一个玩，我们就可以是前后支。你看，你买这个好扯哦，你就可以作弊。这是拿进去玩的。哇，太酷了吧！这太作弊了啦！氪金战士。真的是氪金战士哎。Ricky 买一个了啦，明天再来。今天要来的话就直接买。这氪金战士，靠，他可以一次射3个人。那他们就一定会在榜上啊。Avengers 的餐厅，这边的主题餐厅都做得很美。这家是卖披萨跟 pasta 的，一走进来就会闻到超香的披萨味，这个起司谁受得了？很可惜我们来的时候，哈特推在整修，没有办法玩到。这边是米奇造型的 M&M 疯掉。
条，好可爱，好想要。这边的招牌料理书王，有很多它的周边，好可爱哟。还有这个楚楚可怜的老鼠，很想要看，我觉得是这个好像是他哥哥的还是谁？他哥哥胖胖的那一只很可爱。我觉得还好，好像没有，它耳朵做太小，我觉得没有想象那种可爱。还是小朋友的，超多料理鼠王的周边，好可爱哦。这是它的 statue 哎、对啊，50欧可爱哎。哦，其实很便宜耶。对，然后这个也很可爱，做的好精致哦。圣诞节有小圣诞市集，很多摊位。然后这个比路赛的圣诞市集便宜。我也觉得，刚刚那个叉 T 费8欧哎，我是不知道它多大份。好啊，前面看。啊，我要买了。那我也想吃咸的。这是什么？面包啊，那个灰色的。那红酒哎。哇， Get to the castle. Pray look, it looks like a big fish. 你想喝吗？还是我们 Ciao! Au revoir les amis! 老板，闪电麦昆。哦，对对对对对对。有个这么帅的名字，对。哎，其实蛮可爱的哎，那里有 cars， 麦昆有麦昆，我小弟小时候超爱的。你好像有说，超话，什么意思？什么意思？水游水！什么？我这都湿的。哇，那个水很多哎！你要叫我一次。我刚才有你跳的水啊，我没有想到的这一招。这边感觉也很屌，这边这个。Un petit bout de Paris qui est garé au bord de la route 66. 好可爱哦！我们呢，实在是等不到10点的烟火结束之后再出来，因为整个太2分就一直在下雨，没有什么游乐设施想玩。然后刚好巴黎迪士尼的外面就有一家麦当劳，所以我想说，那我们先出来吃，吃完再9点多再回去里面看10点的烟火。冬天的话，大概都是在10点放烟火。然后给大家看一下法国的麦当劳，我们是点了一个套餐，然后又加单点一个汉堡。然后内用的话，它的饮料是用塑胶杯装的，就是可以重复使用的，就不会浪费。然后内用的薯条也是用专门的薯条碗装的，也是可以重复使用的。哇，圣诞树。要拍一张吗？好啊。
可以啊，可以啊。噔噔噔噔噔，嘿，是公主与他们的子民在哪里？跨博。我要飞上去哦。快到啦！现在是出国多久？1个小时12分钟。这个等超久，彼得潘等超级久。他们都不会过来的意思啊。他在那边绕圈圈，等下才会过来。Regardez toutes ces lumières autour de vous. C'est le ciel for everyone. 所以我是要等他们开一下，等再哦，就不要棒，但你可以靠它很近啊，追上他们。哦，没关系啦，可以离他们近一点，打个招呼啊。开车的女人最帅了。怎么了？这个是 max speed 了，会怎么样吗？我想还是快一点的。你是标速宅男。好 peaceful 哦。冲好快哦！哦呦呦 ，no bump，no bump。